我们除了使用这个 standard primitive 基本几何物件以外，有时候你可能需要建立一些比较复杂的物件，我们就可以使用复合物件。这边有一个 compound object， 好，老师这边做一下说明。但是首先呢，老师先在这里先建立两个物件，然后我把它重叠在一起。好，我们来介绍一下布里运算。我先做一个 box 方块，然后再做一个 sphere 球体。好，使用移动工具，我把这个球跟这个方块重叠在一起。好，我可以把这个球呢再放大一点。这边的半径呢，调整一下哈，把球放大。重叠在一起了。那现在呢，我把这个方块当做是 A 物件，把这个球体当做是 B 物件。有时候我可能会希望说，用这个球把方块挖掉，或是把它们焊接在一起，那我就可以使用布林来制作。好，制作的方法是我们先选择其中一个物件哦，然后切换回到 Create。从下拉选单选择 Compound Object 复合物件，在这个地方呢就可以看到有个 Boolean。那请各位注意一下，这个 Boolean 如果说你没有选任何的物件，它是不能使用的。所以我们这边呢先选一个物件，好，先选物件之后，在这个地方按下 Boolean， 啊 Boolean， 按下 Boolean 之后，在这里有一个 Pick Boolean。让你选取布林物件，好，这边有一个 pick operand 的 b， 我们这边呢要有两个物件呢才可以执行布林运算，我们在这边呢选择 pick operand 的 b， 因为 a 物件已经是我们的 box 01了，哈，就我们左边的这个方块，那 b 物件是什么呢？我们现在要选取，好，在这个地方选择 pick operand 的 b， 好，选取之后呢？你可以注意到，它马上就被挖掉了哈。我们转到这个角度来看一下，在这边有一个 operation，就是它的操作。它的操作有几种哈？Union 是连级。那连级的时候呢，你可以注意到，它会把两个物件呢焊接在一起啊。你可以转到不同的角度。那第二个是 intersection 呢？是两个物件重叠的部分被保留下来。第三个 subtraction 差级，那你注意到差级有两种，一个是 a 减 b。刚才我们的 a 物件是方块，b 物件是球体，这是 a 减 b 的效果。那如果我要反过来变成球减掉方块的话，我可以在这边选择 b 减 a，这样子。好，你看。那就可以做出来了，对不对？好，这个是布林。不过呢，布林其实我们是尽可能不要用啊，因为其实在做布林的时候，有时候会出一些问题哦。好，那我这边呢可以再做几个示范。我先把刚才的这个物件先删除了哦。好，然后我整个场景呢先把它 reset 掉，不存档哦。好，OK。那还是切换到透视图，我在这边呢先建立一个方块，啊，或者是这样好了，我先建立几个圆柱体哦。好，我在这边呢建立几个圆柱体，然后我直接用复制的好不好？我复制它就好了。那复制的话，我可以用移动复制的技巧说明一下。首先呢，我先选一个物件，然后呢选择用移动工具。那我在移动的时候，按着键盘的 Shift 键，然后移动它。好，我移到大概这个位置哦，在这里好了哦。好，那它就会出现这个 Clone Option 复制的选项。你可以选择用 Copy 的方式、Instance 的方式或是 Reference 的方式，这个我们稍后再跟各位做说明。那首先呢，我们先用 Copy 的方式，你。移动复制的时候，你要复制几个呢？可以在这边选哈。如果说我这边我希望能够复制两个，那按下 OK 之后呢，它就会再复制两个出来。我们按下 OK，好，这样就会有三个了。OK，好，再做一次哦。
先删除，然后我用滑鼠拖移的方式来移动它。那这次呢，如果说我这边呢要移动复制五个，我们按一下 OK， 那它就一共会有几个，1、2、3、4、5，没有，这边还有一个啊，超出画面了。好，这个就是移动复制。我们稍微编排一下，接着呢我们在中间我们再画一个跟他们重叠的方块好了。现在选择 box， 然后我画一个方块，好 OK， 让他们重叠。那我在这边呢先把这几个物件，所以如果说你今天要选多个物件的话，1、2、3，你要选多个物件的话是按键盘的 Ctrl 键，按着 Shift 键的话呢就可能会变成移动复制了。好，稍微移动一下好了，我希望在这个方块上面打洞。好，那我就可以使用布林的方法来做。那你可以注意到 我现在这样好了， 我把目前的这个状态先保留下来，你可以看一下，我从不同角度来看。好 OK， 那顺便呢再请你把 H face 显示出来，H face 让它显示边线，因为有时候呢我们看到边线编辑的时候呢比较容易清楚去掌控物件的外观。好，你可以点选功能表 Edit， 然后再选择 Hold。 这个是什么指令呢？这个是可以把你目前的状态保留下来。下面还有一个指令叫做 Fetch， 这个 Fetch 呢就是把保留的状态取回。好，我们这边按一下这个 Hold，它有点类似存档，但是并不是真的储存在磁碟上，而是储存在记忆体里面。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我现在如果说把这边的圆柱体删掉，好，那如果说我希望再回到刚才的状态的话，我就可以点选 Edit， 然后再选择 Fetch， 换回刚才的状态。好，他问我说是不是要换回，好，是，这样就可以了。我刚才做这个物件呢，其实是要讲解一下布林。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布林怎么做。我们先选取 A 物件，好，先选取 A 物件，然后接着呢，这边呢我们要把它扣除掉。可是你在选取 B 物件，我们不是要做一个 Pick Operand 的 B 吗？你在选取 B 物件的时候呢，它只能选一个，好，所以呢就会来，我们实际做做看好了。这边呢我们在下拉选单选取 Compound Object 复合物件，然后呢 Boolean 做 Boolean， 然后 Pick Operand B， 你看这样就可以挖空，到目前好像是没什么问题。可是 Boolean 其实经常会出现一种像破面的问题。好，那么接着呢我们现在如果说再选择这个物件的话，可不可以再把它当作布林，然后把另外一个物件剪掉呢？我们试试看。好，布林，然后我们再 pick operand B， 再选择这个物件，又把它剪掉，对不对？好，再选取它，布林，然后我们再选择 operand B， 把它扣掉。这样呢，感觉上好像是没什么问题。那或许是老师运气比较好，因为其实如果说你在建立很多物件的这样多次布林的话，很容易都会产生破面，而且会发现其实上面的布线蛮乱的。好，我们在 render 的时候呢，有时候会出现一些不是我们想要的预期的效果。所以其实我刚刚讲过，布林其实是最好是能不用就尽量不要用。好 OK，如果你真的要把它做一个布林的话，其实老师会建议你可以用一个方法来做。我先把它还原回来，刚才我们 hold 了嘛，对不对？好， Fetch， 我可以怎么样呢？先把这三个物件把它合并成一个单一的物件。好，不过这个部分呢要用到我还没有讲解的一个功能。好，我们在这边按滑鼠右键，把这个物体转换变成 poly。 好，这个我们在稍后马上会跟各位介绍转换成 poly 的一个方式。那你可以用这个转换成 poly 的物件呢，
去把其他的两个圆柱体附加进来，这边有一个 attach， 好，你可以附加，好，附加完成之后呢，把这个 attach 取消。这个 attach 的功用就是把它变成一个物件，好，把别的物件附加进来变成一个物件。所以你可以看到，当我选择这个物件的时候，其他这两个圆柱体现在都已经选取了。好，那如果说我选择最后这个圆柱体的话，也是全部变成选取的状态。接着我再做布林，选择方块，然后一样再选择 Boolean Pick Operand 的 B。 好，我们选这个物件，所以你可以发现呢，当我这样做之后，它的布线就会变得比较单纯一点。因为刚才我们实际上做了三次哦。如果你真的要使用布林这个工具的话，我们尽量减少布林的次数，这样做出来的物件比较不容易出问题。好，这个就是复合物件里面的布林运算，待会请各位同学练习到这个地方。